感谢 DeepSeek 让我吃灰的 Mac Mini 终于有了用武之地。今天我用最低配的 Mac Mini 来给大家带来最近很火的 DeepSeek AI 的部署教程，咱也挑战一下，看看这个配置能不能成功的把 AI 大模型跑起来。第一次开机，先重置下系统。靠，缺鼠标。连上鼠标，继续。靠，缺键盘。连上键盘，继续。好，成功启动。进入系统，首先安装 Ollama， 这玩意儿能帮助你快速在自己电脑上部署 AI 大模型，傻瓜式操作。哇，好慢！等待期间，我们可以先找到需要部署的大模型 DeepSeek R1，选择不同的版本 ，1.5B、7B、8B 都是小模型 ，14B 和 32B 算是大模型 ，70B 和 671B 算是顶配模型了，俗称满血版。看了看我 Mac Mini 的小配置，我决定还是务实一点，等会儿就下载个 14B 的吧。1 hour later， 好了，Ollama 安装完成，点点点点点，打开电脑的终端，然后复制大模型的安装命令到终端中，耐心等待就可以了。这是真的需要耐心的。5 hours later，OK，、okay， 这就装好了，是不是有点太爽了？要是以前还得自己装一大堆的环境，处理各种报错。试一试和 AI 对话，第一次响应会比较慢，之后速度就恢复正常了。但是我们怎么能满足于在小黑框哦不小白框中使用呢？我们可以用到另一个神器 Cherry Studio， 这是一个大模型客户端，相当于提供了一个更好用的界面，有很多现成的 AI 助手，还能让 AI 基于你自己上传的知识库进行回答。我们来跟默认助手随便对话一下。嗯，看到失败我就放心了，因为我们还没有配置大模型。怎么配置呢？第一种方式，通过获取 API 密钥，使用别人给我们提供的远程大模型服务，这是最方便也是比较推荐的一种用法。毕竟个人电脑跟云计算集群相比，那就是小卡拉米 PK 卡布达巨人啊。第二种方式，使用我们自己电脑上安装的本地大模型，选择 Ollama， 添加本地的 R1 大模型，然后检查一下，连接成功就表示模型添加完成了。最后我们来试试看，添加一个产品经理助手，切换为本地的大模型，随便给他提着问 ，AI 就开始思考并且给出答案。效果虽然没办法跟满血版相比，但也算是有模有样。你输入的提示词越准确，得到的答案往往越理想。我自己也做了个免费的 AI 知识库，帮大家快速了解到 AI 的玩法。以上就是本次教程了。